在家里的火炬应该重样不重样的加起来应该有四五十把。我其实主要收藏有三个门类，第一个就是跟国际奥委会有关的，第二个门类就是跟中国体育代表团有关的。从我们最早1932年刘长春参与奥运会开始的收藏品，我就有收藏。第三类实际上我主要是收藏火炬和奖牌，但我觉得至少应该有几千件。从2007年担任志愿者开始，侯坤便与奥林匹克结缘。十几年间，他从收藏奥林匹克藏品到推广奥林匹克文化，侯坤将爱好变成事业，变成奥林匹克运动的推广者，国际奥委会文化与奥林匹克遗产委员会委员。我在毕业的前几天参加了一次北京奥运会之前的活动，成为了志愿者。但实际上当我参加了这次活动以后，我发现真的是奥林匹克是有很多文化内容在其中，很多历史的内容。所以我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我就对奥林匹克收藏、奥林匹克文化产生了兴趣。那么后来就开始进行了奥林匹克环球行，这也让我自己认定了我这一生的目标就是要为奥林匹克事业服务，来为奥林匹克推广服务。在奥林匹克环球行的旅程中，侯坤的人生也步入了新的轨道。2013年，他和跆拳道奥运冠军吴京玉登记结婚。2017年，他们的女儿降生。侯坤告诉记者，女儿的英文名 Gloria 就是国际奥委会主席巴赫起的。其实我女儿的名字是国际奥委会主席巴赫先生给取的，所以他希望给 Gloria 取名这个来自 glory 荣耀这个词的这个变音词，那么也希望他能传承我们这种奥林匹克精神，让他能够更多的参与到奥林匹克运动中来。在侯坤看来，北京冬奥会结束后，奥运赛历来到巴黎奥运会，一个是全球首座双奥之城，一个是奥运百年重返故地。他希望在中法建交60周年的背景下，奥运精神可以如同火炬接力一般，会有更多人接过这把火炬，在东西方两个城市间传递。我们今年是中法建交60周年，中法两国人民的友谊实际上从新中国成立以后就一直流传到现在，其实愈久弥坚。其实中法两国都对奥林匹克运动做出了巨大的贡献。那么如果说法国在1900和1924对早期的奥林匹克运动发展做出了巨大的贡献，那么中国实际上在新千年迎来以后，我们在2008年和2022年在北京举办了冬季夏季奥运会，所以这就让两国有天然的相融。我也希望通过奥运会这个平台，通过我们的不断的合作，不断的相互了解，让我们这种友谊能够继续下去，让更多的年轻人能够加入到建设中法友谊的过程中来，让中法友谊真的是能够万古长青。